友，我愛我的朋友。熊貓弟弟剛剛搬得很快，他就結交了不少朋友。熊貓弟弟和朋友們一起玩耍，看他們玩得多開心。熊貓弟弟和朋友們一起看書，看他們看得多專心。熊貓弟弟和朋友們一起分享食物，看他們吃得多滋味。熊貓弟弟畫了一張生日卡送給朋友，他在卡上寫着我愛我的朋友。朋友們又在畫生日卡，他們在卡上寫什麼呢？我們也愛熊貓弟弟。